凯莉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凯莉，我是露西。我们今天要玩多米诺游戏，那么现在就开始吧。今天我们要玩的是非常非常特别的多米诺玩具。哦，多米诺有什么特别的呢？想知道吗？噔噔，因为里面还有各种各样的贴纸啊，我们要将贴纸贴在多米诺上。那么现在我们就开始贴贴纸吧。好啊，好啊。这个黄色的贴纸是要贴在黄色的多米诺上面吧？这倒没有规定啊，那就随便贴啦，自然选择。必须贴上国籍的多米诺们，我们要答对国旗上的国家才能获得这些多米诺。抢答游戏的方法很简单，将手捏在耳朵下面，捏在耳朵下面，然后用这只手去敲钟就行了。啊，好的好的。当当很有趣。首先呢，选择一个多米诺立起来，朋友们也能看到这个国旗，再嘣敲打这种钟抢答，然后说出这个国旗的国家名字，就可以拿走。这个，好有趣。但是这个多米诺国旗下面不是写着国家的名字吗？那该怎么办？我们用手指挡住不看就好了。嗯，知道了，我不会偷看的。嗯，就这样就这样。来，那么首先准备，露西你先选一个吧。选一个吗？选好了，然后挡住名字放在这里，一二三，有瑞典。哇，露西胜利，我先获得一个。哦，好，那么我现在再选一个，一二三，有，这是菲律宾。哇，哇，好了，该凯莉来选了。噔，这个哟。啊哈，一二三，呀，正确答案阿根廷。 没错，就是阿根廷。这次答对的话可以获得五个多米诺。哦，不错。嗯，好的好的好的。惩罚惩罚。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。哟，摩洛哥。答对了。哦，凯莉好厉害。因为凯莉穿了黄色的。噔噔。这个呢？这个简单，这个观众朋友们也知道的。嗯。啊，美国。呀吼，那这次轮到我来选择了。好，是这个。啊，摩纳哥。哇，哇，答对了，摩纳哥。哇，露西好厉害。是波兰。是的。耶，还剩下二十个，那么我们分成十个一组吧。凯莉来选择。哦，这个不是该我来选择吗？是吗？下一次露西来选择吧。好的，那就这样吧。噔。哦，啊，好幸运，埃及。哇，好幸运，手敲痛了。那么这样，最后一句我们就不用这个了，我们用剪刀石头布怎么样？你还好吗？好吧，那就剪刀石头布。这个，剪刀石头布，中国。凯莉好厉害，这么快就到了最后的胜负了吗？嗯。剪刀石头布。哦，巴西。回答正确。来，露西，那么我们现在开始用自己获得的多米诺骨牌来摆一个漂亮的多米诺。好的。真是的。
重心，那就从你开始吧。你先来试试。那我就推这个，后面就跟着刷刷刷倒下。我开始了。哇，最后的爱心形状成功了。好，现在轮到凯莉了。凯莉在这个滑梯下面也放了多米诺，一直连接得很长。哇，最后掉下去的会敲打一下钟，究竟能否成功？哇哇，敲钟的声音真的好清脆。哇，凯莉一次就成功了。哇，今天我们一起玩了多米诺骨牌玩具游戏，怎么样？有趣吗？真的非常紧张有趣呢。那么凯莉和露西下次还会带来更有趣的玩具视频，到此再见。再见。